说小妈妈一天都五六个电话，然后我就买了票告诉她奶奶他们，然后就没有告诉她，我说明天可能你会有一个那个大礼包要送给你哦，你本人签收，记得带着你的那个电话手表。然后她就在家里等她的快递，第二天我下午就到家，坐高铁3个小时，刚好到我们那个路边那里，我就打电话，我说你的快递到了，他就跑得很快下来拿快递，我就站在那个路口等着他。我当时也没有想到他会这么激动，心里啊既感动又难过，那个眼泪都忍不住。就感觉哎呀好欣慰，就感觉亏欠孩子，又觉得在外面一切辛苦又值了的那种。